教育部长罗云平是在上个月31号到新加坡参加第三届亚洲教育部长及经济计划官员会议，和他同行的有国教司长叶楚生、国际文教处副处长薄佑玉等。罗部长今天曾经接受了记者的访问。是不是首先请您谈一谈第三届亚洲教育部长会议重大的成就是什么？那么这次第三届亚洲教育部长会议在这个新加坡举行，那么我们代表团几位来参加，那么这次参加的国家实际有19个国家。那么这个会议全部的议程主要讨论呢，这个过去10年在亚洲地区教育的成就，那么各国把各国的教育情况做一个报告。那么这个讨论的主题是讨论主要这个今后10年这个亚洲教育区的发展，当然这里头包括很多的问题了，乡村教育了，成年教育了，这很多的这个高等教育了，职业教育了，都讨论到了。那么当时这个会议是大家交换意见的性质，固然做有结论了，不过对于参加的国家并没有绝对约束的作用。对于亚洲今后这个教育文化啊，区域性的有没有什么具体的交换计划以及合作的计划？那么一直到现在，他在于就是说联合国联教这个文教组织支持之下，在亚洲地区设了4个中心，这个4个中心已经设了很久，那么这个4个中心到1972结束，那么1972结束以后怎么样办还不能说完全是太定案的，但是我想将来这个区域性的合作我们越来越加强。谢谢您介绍吗？